今天要介绍的是来自台湾孩之宝正版授权的超可爱吃面面娃娃。它呢就像是真的小 baby 一样，可以喂它吃亲手做的面面。这款是小朋友最喜欢的娃娃粘土玩具哦。介绍玩具外盒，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款可爱的娃娃，它的包装外盒非常的精致。看到这一侧呢是它的正面的开窗外盒，看到这一只可爱的面面娃娃，还有它的精致的配件。那这边呢有特别说明，它有附中文的说明书，然后这边适合的年龄是3岁左右的小朋友。那我们推荐1到3岁的小朋友也很适合玩哦。那这边呢，中间这里它其实是有一个开洞的，那这边其实是可以按压，它这边就会有讲话，我们来听一下哦。那这个是厂商的设计，那这是包装的一部分。那后方这边还有侧面呢，都有它的精致的解说图示。那背面这里呢，有它的模拟图，非常可爱。那旁边这边呢，有解说它每一种配件的玩法。那这边呢，还有看到有其他款的娃娃。那目前我们进的是这个中间这一只金色的娃娃。那其他的目前还没有进。那我们会以网站上所开放的选项可以下单的为主哦。那这款包装非常精致，很适合拿来当送礼用哦。现在要介绍的面面玩具呢，它在市面上有非常多款。那我们要提醒消费者呢，注意不要买到品质不良的廉价仿冒品哦。那我们公司所进货的是来自台湾正版的代理商授权，它是安全优良的品质。那这边可以提醒消费者，可以请安心购买。游戏的内容物里面包含1只娃娃、1台制面器、纸尿布。2份说明书，1份是英文版，1份是中文版。1盒的小粘土，1个盘子，那上面呢有很精致的纹路，还有1支梳子。梳子呢，它正面呢还有看到它的 logo。那以上所介绍的这些配件颜色都是随机出货的哦。介绍玩具细节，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一款可爱的娃娃。那这只娃娃呢，它长相非常的 Q 版。那这边呢，看到它头发是金色的，那它的发丝呢，非常的仿真，它摸起来很滑顺哦。那这边呢，可以整理它的头发呢，可以使用这个玩具附赠的梳子，可以整理它的刘海跟它的发尾哦。那它的皮肤这边呢，使用的是非常精致的塑料。那摸起来呢是很光滑圆润的，有一点雾面的质感。那做的非常的精致，它印刷的也非常的清楚。那它这个还有可爱的小腮红，还有它的嘴唇都刻画的很精致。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手臂这边呢，它有把它的肌肉表现出来，还有它的手指这边可以看出它很精致的一些细节。那它的脚趾头这边也可以看出它非常精细，那可以搬动它一下，看一下正面，它跟小婴儿的脚呢长得非常的相似哦。那这边它是高度仿真，像小宝宝的这些设计。那这个娃娃呢，它的手呢也是可以转动的，2只手都可以动。那它的脚的部分呢，除了坐姿之外，它还可以这样子伸直，这样就可以挺起来。那你可以让它躺在地上，或者是这样子站立。可是它站立的时候，因为它的脚的设计不是平的，所以它没有办法这样子单独站着，所以你还是要用手去扶它。可是呢，以娃娃的这个设计来说，这一款已经算是非常非常精致了。那我们翻到背面来看一下，它后面这边呢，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些机关。那这边呢，它的衣服呢是可以拆卸下来的哦。它这个呢，后面有那个魔鬼毡，就把它撕开之后，就可以看到它里面后面这边。然后它这个就可以把衣服这样子脱下来。那这边的话呢，
我们先讲一下它后方这里，它这边呢有一个螺丝，这边呢它其实是一个电池的盖子。那这一款呢，它内件都有装好3颗的3号电池。那我们这边来示范一下怎么把它打开。那这个螺丝呢，可以先把它解开。打开之后呢，这边可以看到它需要装入3颗3号电池。那这个电池呢，原本的玩具就有内建了。那如果你使用之后发现电力不足的话，请更换新电池。那我们这边呢会推荐使用这一款呢，它是叫无尾熊的这一款碳芯电池。那或者你可以自行购买，也可以购买永贝电池。那这2款都是算我们推荐的。那这边呢，一定要使用全新的哦，然后一定要使用碳芯的电池，不可以用碱性电池哦，因为碱性电池电压会过高，会容易将这个玩具损坏。那这边装好电池之后呢，我们再把这个盖子盖回去。那这个螺丝呢，记得要把它锁紧哦。锁好螺丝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它后面这边的一些机关。那这边呢，它有分为4种图案。那它现在呢，转到的是0，就是最上面这个，它是关闭。那转到第2个星星的话是示范，那我们来听一下。那因为转到星星示范的时候，其实就是一开始我们放在玩具盒里面还没有拆开的时候，它都是显示示范这个。那这个的话，它不会自动讲话，你必须要按压它肚子中间这里呢，它有一个发声器。这个发声器按压之后呢，它就会自动讲话。我们来听一下哦。Hungry, hungry, noodles, noodles. 那这个就是示范的一些音效。那就是有几种的声音，它会互相的切换，所以这个呢，它不会自动讲话，必须要按压中间这个发声器。那这边呢，我们再调到第3个，这边有一个男生的这个符号呢，代表的是爸爸。那我们来听一下。Daddy, Daddy, noodly doo, I love you. 那这个就是爸爸的模式的声音。那这时候同时你在按压这个发声器，它还是原本发声器的声音。Daddy, Daddy, noodly doo, I love you. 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再切换到第4个是女生，这个就是妈妈。那我们听一下。Mommy, noodly doo, I love you. 那这个就是妈妈的模式，那一样也可以再按中间的发声器。那基本上呢，它的声音的模式大概就这几种，差不多计算起来有大概20几种的声音音效哦。游戏的说明书是有特别说明到，它这边其实是有英文跟西班牙的2种发音，但它没有中文的发音。这边要示范如何制作面条。那玩具的配件里面呢，有附一台简易的制面机。那这个制面机呢，也是由安全塑料制造的哦。那可以搭配玩具附赠的这个粘土一起玩。它这个粘土呢，它其实就只有一小罐。那如果你觉得这个量不够多的话，我们公司呢也有另外的粘土可以一起加购。那这边介绍的是这一款呢，它是我们公司所贩售的粘土，里面呢总共有6颗不同颜色的粘土。那里面包装打开之后，可以看到这样子，总共是这6种不同的颜色。那颜色是随机出货的哦。那我们会将下方的资讯栏放上这一款粘土的相关的连结，有兴趣的话可以点选下面连结一起加购。那我们先将它原本附赠的这个粘土呢，我们把它打开来看一下，它里面的这个质感呢也是相当不错的哦。它是那种可以化开整个，非常的绵密、很细致的一款安全的粘土。粘土都是可以重复使用的。那这种粘土呢，它都是无毒的食品级原料所制造，但是还是一样不可以进食，所以请家长注意，小心不要让小朋友不小心吃到咯。那我们本公司贩售的其他的粘土呢，它也一样是由食品级原料所制造的。那我们将这个粘土呢，我们先剥下一些，然后我们将这一小堆呢，可以放在制面机的打开之后的里面这个凹槽的地方。我可以先将一小堆粘土呢推在下面，像它这样子填平之后呢，
就可以将这个手把往下翻，然后用力的压的时候，这一端就会跑出面条。那我们仔细看一下哦，这样子呢就可以挤出面条。那面条的话，它就是这样一小段，那你可以用好几段呢把它接在一起，就可以变成很长的面条咯。将做好的面条呢放在这个碗里面，就会有非常多的面可以给我们的面面娃娃使用。那我这边呢，已经将非常多的面条准备好之后，我们就可以来喂食娃娃了。那首先呢，我们要先让娃娃呢这边呢准备好，它是一定要是腰背挺直的状况，它可以是由现在这样子是坐姿的，或者是让它的脚伸直，然后你可以让它这样子扶着，然后站立起来这样子吃东西，因为它这样子没有办法躺着这样子喂食，它这样子是没有办法感应的。那这个呢，也是正确的教育小朋友说，他吃东西正确的方式，就是如果躺着吃是容易噎到的。所以这边呢，我们在玩的话，一定要让它呈现是腰背挺直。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让它是坐着的方式。然后接着我们将后面的这个模式呢，让它调到第3或是第4，就是爸爸或妈妈的这个模式。那我们先调到第3。那这个就是爸爸的模式，那我们可以准备面条，要准备来喂它咯。好，那这边的话呢，面条的部分呢，你刚开始这样子的时候它是没有反应的，因为它没有感应，没有启动，所以我会建议你可以多压几次它中间的这个发声器，我们可以压1次试试看。然后如果它这边靠近之后，它这边嘴巴里面的机关它就会往里面转。那我们再试一次，如果它没有反应的话，你就再压1次。好，这样子就会有声音，就卷进去。那我们可以再试试看。这样子就可以把它这个面条吃进去。那吃进去之后呢，它就会有一些声音嘛。那你这边可以再继续吃。如果它没有动作的话，你就可以稍微按一下。如果你这边靠近的时候，它都没有任何反应的话，那这边呢很有可能是它这边有卡住。那我们这边呢提供几个方式给大家。那如果娃娃不吃的话，你可以稍微轻拍它一下，或是摇一下，因为让它的这边的粘土可能卡住的，有可能因为移动的关系，可以让它整个掉下去。那如果它都没有任何的动作，你看到很明显有粘土卡在里面的话，那我教大家要如何排除。首先我们先将娃娃翻到背面，然后将它的衣服这边先给它解开。那这里的话呢，前面有介绍到这个螺丝的地方是电池，这个是它的模式。那我们现在要解开的是它整块的这一片，是这个它整个背板。那这边呢，它有一个卡榫，你如果用手这样推，可能会不好推。那我会建议你可以准备一下小工具，把它这边撬开。如果撬开之后啊，它这边的电池就会暂停所有的接电的模式，所以这边的时候它就会所有启动啊，或者是它的声音都会关闭。那你这样打开之后，可以看一下它里面，这个就是它粘土吃进去之后的样子。它里面其实是一个小小的空间。那最后最底下这边，也就是它的屁股的地方，它这边是有一个开洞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它现在就是所有的这个粘土呢，它都集中在这个前面10刀这边卡住，所以它很自然的是下不去的。那这个情况我会建议大家，就是你可以拿工具呢，帮这些粘土呢慢慢的剥下来，像这样子剥下来。那剥下来之后呢，它就会从它的屁屁这边呢就会掉出来。那这个盖子呢，它其实旁边这边是有一个系带的，它是没有办法整个背板拿走，不可以整个拆掉，所以这边要请大家小心的方式把它粘土取出来。
那这样子就可以将它的粘土拿起来。那可能前面这边呢还有一些会卡在上面，那这边就是小心的将这些粘土呢取下来。好，那这边都取下来之后呢，然后你会想要试它，看它会不会这边吃东西。那通常这个时候它是打开是没有办法接电池的，所以你一定要盖起来之后，这样子它才会有动作，也会有声音。那我们来试试看。好，那我们这样子它就会有动作，把它里面的粘土往下推。这样子前面这边嘴巴的粘土就不见了，所以这样子呢就可以成功排除它的异物卡住哦。那这边有几点呢，要提醒大家，请勿喂娃娃喝水，因为像这一种呢喂食的娃娃，它本身这边是有接电池的，你如果将水靠近它，或者是让它喝水的话，一定会将它里面的电路板弄坏。那这种情况呢，本公司一律不接受退换货。那包含呢，如果你放入它除了这个玩具附赠的这个粘土以外的固体或者是液体导致它损坏，这些呢都不接受退货。那所以这种娃娃呢，当然也都不可以碰水，不可以清洗娃娃。所以这边呢，请各位消费者留意一下哦。那除了刚才介绍的排除异物的方式，如果这个娃娃呢还是它没有办法吃东西的话，最有可能就是它的电池可能不够。所以这边呢，记得呢要先将它后方的这个电池打开之后，测试换过全新的钛锌电池，然后试试看是不是功能就可以正常发挥。那如果是的话，就是电池的问题。那这样子换上之后，就可以正常的使用咯。最后一个介绍的是纸尿布，这个是娃娃附赠的一个配件，那它也只有一个，所以这个呢，如果使用完之后坏掉的话是没有办法再购买新的。那这个呢，它是打开之后长这样子，它是真的很像仿真的纸尿布，里面是真的有棉花的哦。所以这一种呢是不能碰水的，碰水之后呢就没办法再重复使用。那它上面呢有非常可爱的图案。后面这边呢，它还有双面胶，它是有粘性的。那我来示范一下要如何使用。首先将娃娃平躺之后呢，我们掀起它的衣服，然后将这个纸尿布打开，然后放在这个娃娃的屁股后方。那这边你可以先将它的那个双腿呢先打开，这样子。后方这边看到这个洞呢，就是它的屁屁，它的肛门。那这个粘土就是会从这边排出来。那我们把它放在尿布上之后呢，这边就可以把它包起来，就跟真的在包小朋友的尿布是一样的。那它侧面这里呢有这个双面胶的部分，你可以把它撕开，然后就可以粘在它前面的这边有贴纸的地方。那另外一侧也是一样。好，粘好之后呢，就再把它的衣服往下翻。好，这样子呢，就可以将这个娃娃的部分的尿布呢，就是包好了。那我们这时候可以来示范让它吃面面。那我们现在打开它的尿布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哇哦，这边就是有它刚刚吃下去的这个面面所排出来的这个粘土。那这个呢，就是模仿，就是小 baby 呢吃完之后呢，它就会有排便。那这个呢，它是非常拟真的一个游戏玩法哦。这一款非常精致的吃面面娃娃游戏组，推荐给喜欢的小朋友们，一起来玩可爱的淘气宝贝吧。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